古车就上捷运汽车 AutoStop 二手车线上估价网站，点选中古车线上估价，点选厂牌，选择车型，就可以看到车款详细资讯。还有买卖中古车实价登录查询，汽车维修估价，新车买卖租车服务，美容镀膜预约，诚信透明专业，给你满满服务。也可以透过网站资讯联系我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捷运汽车，我是小明呢。那现在又来到了大家最喜欢的单元，就是粉丝来猜车啦。那站在我旁边的这位呢，就是这一台尼桑阿提玛的这个车主陈先生。陈先生，你当时啊，你的上一台车是什么？这一台是我第一次首购的车子，对，首购的车。你怎么那时候首购怎么会挑这台？还是那时候你有一些口袋名单在做挑选？那时候我口袋名单第一个名单是马自达的马三，对，然后后来就是想说，你这样有出这台还不错，那我就是选择第二个口袋名单，对。那当初我在选择的时候，就是有选择第一个是马力，第二个是它的价钱，第三个是它的舒适性。因为它这台车不论是它的马力，或者是它的价钱，都很符合我现在的要求，所以我才会想说，不然我就买这台车来当我的首购的车款。对，因为呢，在阿提玛它其实有2个等级啦。顶级的话，最大的差异呢就是天窗跟轮圈。那你在新车价是买多少钱？然后我新车价是128万9。那当时业务给你的多少折扣？8万左右的。8万左右，所以它的入手价是落在120万9这个价格。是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这台阿提玛它的外观有一些不一样，就是切尾的一些改装提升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就只有改这个前唇而已。哦，就是这边嘛，对，改这前唇，对，改这个前唇。OK， 我们从阿提玛这边呢，外观上，因为在社团也有人在分享，就是很多阿提玛的车主遇到就是前挡风玻璃破掉，对，然后刚好你今天呢刚好开赛的时候也遇到它的挡风玻璃，就在我们拍片的前一天它就裂掉了，这是你第2片嘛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看一下它裂掉的地方。我们可以看到哦，它的这个裂痕啊，从这边一直裂上来到这里。因为镜头可能拍不到，如果你被撞击啊，或被弹伤的话，它会有一个圆圆的一个伤痕，但是这个没有，它就是一条很规律的一个裂痕。那你已经换第2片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很多阿提玛的车主遇到这样的状况？对，很多阿提玛的车主都是遇到这种状况。然后有些他回原厂的时候，他们的业务都讲说，这都以外力打击到没办法用原厂保固去做更换，他们就可能选择用出险的方式去更换它。对，那你当时也是用出险的方式在更换吗？那时我就是有看到裂开的时候，我马上就去找我的业代去处理这件事。是。然后他们的科长也很阿莎里的，就是帮我鉴定完后，直接帮我再换另外一片。所以他们还是有一些善意，就对了。对，免费更换，然后保固1年。那现在呢？保固有超过保固了吗？我还没，刚使用5个月，5个月又裂掉了。那有这样的状况呢？那其实就是留给你上原厂去做一个认定啊，就是到底为什么玻璃这么容易裂？对，这个我就不晓得了，因为它裂的这个方式其实是很规律，那它没有任何的撞击的痕迹。那会有2个状况，一个就是本身玻璃的这个问题，玻璃品质的问题。那第2个呢，就可能是施工的过程可能有一些瑕疵，又或者是说它在整个这个车体的结构上面有一些状况。对，那我们就看说尼桑的后续处理呢，在这个部分呢，它会怎么来做一个处置啊 ？OK， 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呢，这台阿提玛呢，其实从外观上看起来，它非常的帅。那刚才开赛的时候呢，其实我第一次看到它，我也分不太清楚。它到底是阿提玛还是Sentra，因为外观基本上都大同小异，只是说阿提玛比较大而已。那我们看到阿提玛这边呢，它在它的这个顶柜的部分呢，它有配这个23540R19的这个轮圈哦。那整个配起来，其实它这个配色我觉得还不错。对，那我先说，我个人是不太喜欢尼桑。那我们就让陈先生来介绍一下，到底呢他为什么会来购买这台阿提玛，阿提玛又是什么样的魅力呢？让他可以花120万来买这台车。我们来从内装开始做一个介绍。我们先做发动。你看它的引擎的宁静度非常安静，然后再加上它的电动椅，它这个都可以用电动的。哦，它本身有配电动椅的部分就对了。它的电动椅是很贴心的，就是你一上车后，它会自动帮你调整座椅，自动向前。那如果你熄火开门的时候，它就会自动往后，让你比较好下车。然后再来，它这个椅子啊，就是主要的讲求就是 NASA 的3D 的舒适椅沙发，对 ，OK， 非常的支撑，让我们不会那么疲累，然后也比较舒服。对他最满意，刚才有听你提到就是它的主被动安全系统，对，因为它这个有 ACC 跟车，它没有道路居中吧？我记得它没有道路居中，可是它有预防，如果你压到边线的话，会抖动，会提示你。那如果你是道路警示的话，你开这个
键的话，它压到线，它可以靠单边的刹车帮你居中回来。所以它不只是说会抖动而已，就是你碰到线，它还是会把你拉回来的，就对了。那这台车的话，你说它的自动跟车是很特别的，对不对？它官方它主打就是超视距的。超视距，什么叫超视距跟车？超视距就是说你不只跟前车，它还会跟到前车。那这样子用意是什么？它的用意就是当前车紧急刹车的时候，它可以让你提早预警到，哦，你就可以刹得住。OK， 它还有行人防追撞的安全系统，对不对？没错。它会侦测到行人，然后自动刹车这样。对，它不管是行人或者是物体。也会，我觉得这台车感觉是说它的主被动安全系统是比较丰富一点的，对不对？非常完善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它整个这个饰板呢，它也是用的是这种仿木质的饰板啊。另外在中控台的部分呢，其实跟 Sentra 应该是大同小异。那只是说它的方向跟 Sentra 也一样，但是有一个特别就是它多了换挡拨片。那你帮我打一下 R 档好不好？好。前影的部分呢，就是解析度稍微低一点。那你觉得整台车这样做起来，或者是对它整个车子里面的质感，它有什么地方你觉得是你一定要说的？它这个有一个问题点，就是它仪表上方这里，它很容易会有塑胶件的撞击声。你说摩擦的异音，对不对？OK。对，因为我之前有回过厂，有在处理这个异音，然后后来它就是因为用双面胶帮我垫高，然后就不会有塑胶的摩擦声。所以在阿提玛的车主里面，大家也会去讲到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再来就是说那个板件的料件啊，像这种门板的料件，它也是很容易路过坑洞产生那个门板的那个门板的塑胶异音。OK， 那等一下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就是会去实测，听一下就是这样子的异音是怎么出现。因为到时候我们拆车的时候会把这些都拆掉，然后我们再来看说到底是怎么样的状况这样子。OK， 它后座有配有后座的出风口，后面的话算是还可以。前面还有2个群头，但是我看到有一个后座比较特别的地方，它后座的头枕是直接做连接在一起的，它没办法做调整，这可能坐起来会稍微比较不舒服。你如果身高太高，你可能就靠不到这个后头枕。你后面会载人吗？我都会载5家人。家人就是说，他这台车他坐起来非常舒服，可是如果是老年人。是不希望坐那么低啊，因为这台车真的太低了，真的太低了。但是整个驾驶起来，就是他们后座坐起来是舒服的，舒服。对，因为尼桑毕竟是沙发厂，对，尼桑毕竟它的椅子就是以舒适为主。OK， 那我们看一下它的后车厢的空间啦。那我们后车厢一定要以遥控在身上，它才能打开。它是电动的，不是？不是，它是直接用手动的。而且它没有那个自动弹起的这个，它椅子是做64分离的。你中间有改重低音喇叭是吗？对，我中间是有另外加装重低音。OK， 那你觉得这样整个后座空间啊，你有开这台车出去3天2夜过吗？有，它的空间的表现是让我非常讶异，让我全家4口的行李都可以装上去。因为我这样看起来里面还蛮大的，因为这台车啊，它的车长大概好像落在4.8米左右，然后它的轮轴的这个轴距啊，大概落在2.8米，快接近2.9米，其实它才可以释放出这么大的一个空间出来。因为其实阿提玛在网络上有很多人做一个评价啦，在优势上面就是它主被动安全系统，还有它的舒适性。那当然缺点的话，那就是像陈先说，就玻璃容易破，然后车内会有一些可能门板的异音啊，或是塑料的异音。那除了这些缺点之外呢，你觉得说这台车，你觉得对它可能没有那么满意的地方吗？说真的，就是只有这些小缺点，其实其他的那个满意度都是非常好的。所以你是非常喜欢阿提玛这台车的？我非常喜欢这台车。像我喜欢小热血，你想要加速性，它是非常有加速性。因为它的输出马力是248匹嘛，没错。我记得扭力好像落在38公斤米。对，没错。对，官方数据呢，它实测0到100是6点多秒。那我们这个0到100呢，我们等一下也会到道路上去做一个实测。OK， 那我们就到前面去啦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是来到车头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阿提玛它的头灯开起来的时候，鱼眼灯应该是算是 LED 灯，对 ，LED 的鱼眼，它有自动调整高低的。那它会自动转向吗？它不会，它只有水平。因为想说第一台车，我就是想要开长久，所以我才会精心挑选的这台车，让我开比较久一点。OK， 因为而且我刚才听说你对它的油耗的表现也是很满意的。对，顺的开，它的油耗可以高达1公升18公里。当我小热血的话，1公升可以
来到12匹，12公里左右，对，非常省油。我们也非常谢谢陈先生，就提供阿提玛给我们做一个拆解。那我们等一下的节目呢，就会带着这台车呢到路上去做道路的测试，包含0到100高速隔音。然后还有我自己在驾驶高速公路的这种体验啊，就是我们等一下会分享给各位。那到后面呢，会去做这台车的拆解，然后我们会去做一个很中立的一个分析。那今天也非常谢谢陈先生到我们现场来，谢谢你，谢谢。OK， 谢谢。好。那这台车呢，在后尾灯的部分呢，就是我自己觉得啊，就稍微有一点，因为你花120多万嘛。那当然，它的这个造型是蛮帅的，然后它中间有这个熏黑的这种感觉嘛。那但是呢，120多万的车，它也是配卤素灯泡。对，那其实看起来质感就稍微真的有点 low 而已。对，后尾灯非常 low。想说100万名车怎么会有卤素灯泡这种东西？3、2、1。测出来的秒数呢，这台车是7.03秒，这秒数测出来算是可快，真的是蛮快的。不愧是248匹，然后有38公斤米的这个扭力。当然，我觉得 CVT 的变速箱不太适合做这种静止的0到100加速啊，它这个比较适合就是顺的，然后踩上去这样。然后 CVT 变速箱啊，我自己觉得在开的时候，你大概踩到大概1000、2000转的时候，你那时候油门重踩下去的那一刹那呢，车子它那个输出的力道是最强的时候，也是最快的时候。它最低可以来到大概75、74分贝，然后当你压到这个伸缩缝的时候，会来到大概80。那我们这样在路车上呢，听不太到风切声，真的没有什么风切声。然后另外在整个胎噪声其实是安静的。然后让我觉得很意外的是，它有装晴雨窗，因为如果有装晴雨窗，其实外面风切声比较大声，但是这台车是很小声。我觉得隔音在阿提玛的上面是可以感受得到它这台车的用心。对，排挡杆的这个部分啊，我就觉得，尤其是排挡杆真的做的有一点廉价啦。说实在的，因为它握起来就空空的，你知道吗？而且就是稍微有点啷这样，握感没有非常的好。我比较在意的就是仪表板看起来要非常的简单，时速是时速，然后呢转速是转速，但是你看它的时速表，有没有？有没有觉得它时速表密密麻麻的？有吗？因为它配上了英里在这个上面，它英里跟公里配在一起，所以你这秒一看哦，其实你会眼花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来到观众最期待的时刻，就是要来拆解这台阿提玛。那我们现在从引擎师开始做一个介绍。在这个引擎呢，它是用的是 2.0 的涡轮增压引擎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它最大马力可以输出到248匹哦。然后，但是它配的变速箱呢是 CVT 的变速箱。我们大部分在看日系车的这个引擎的布局，它并不会用太多的这个饰板来做一个遮瑕的动作。那像相对的也有一个好处，因为台湾是属于比较闷热潮湿的地区，其实它的引擎室的这个通风效果也会比较好。
那我们现在呢，我们就来丈量一下前面这支防撞钢梁它的这个长度。它这支防撞钢梁它使用的是这个铝合金的这个材质。我们现在量一下这个长度，因为这个车子它的车长车宽大约落在是1.85米左右。我们现在量出来它的长度呢是118左右。那我们现在量这边的这个，哇，它这看起来非常的厚实，有没有？这个长度已经来到了大概13.5公分，它的深度大约落在5.5公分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非常的厚，有没有？那我们看到这个整个前面的布局啊，它下面就没有做那个铁架，就是做一个行人防卷路的这个架构在这个下方。但是在阿提玛的下方，它是有做这个下护板，这应该也是一个行人防卷路的一个装置哦。它表面有一个塑胶板在这边，那因为它有连接一些sensor 在上面，所以我们也不方便去把这个拆掉。这是铝合金的厚度来到4.33 mm， 这算是非常厚实的一个铁。那我们现在量一下这个引擎盖，它的这个厚度是多少？这引擎盖有没有？这是吸不起来的，它这个是铝合金件。然后我们来到这个叶子板，它的叶子板就是铁件。那我们现在来量一下这个引擎盖它的厚度是多少？这个引擎盖它的这个铝合金的厚度是1.18 mm、1.16 mm、1.18 mm、1.12 mm、1.12 mm。我们这样量起来，它的平均值大概就落在1.2这个平均值。那我们现在去量一下它的门，0.89、0.91，下方是1.44左右。我们来量一下这个车顶的这个板件的厚度，1.51。那这是它的后面的这个部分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这支铁哦，它这边有一个拿普龙，但是它本身的这个铁质的这个防撞钢梁啊，算是蛮大片的，蛮厚实的。我们来量一下它的实际长度，它的实际长度呢是109公分，这里的这个深度啊是15公分，然后这边的这个深度呢是6.5公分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结构啊，非常的特别，是它是有2个铁件去框出来的这个形状，所以它的这个算是非常的又厚又粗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边是10公分，那我们来量一下这支铁的厚度是多少？0.95、0.89左右，0.89、0.95。它这支铁的这个厚度是大概在0.95左右。那不过因为它整个做起来的这个面积是比较大的，因为我拆过这么多车，我也第一次看过有这么大的一个后面的这个防撞钢梁。那我们也将这样的数据呢提供给各位来去做一个参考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我们把车顶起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台车的下面的底盘的部分。那我们现在呢要来测的地方呢，就是它的悬吊的部分。那这台车它的前面的悬吊，它使用的是麦花臣的悬吊。那我们来量一下这个碟盘，它的整个这个盘径是多少？这碟盘呢，它的盘径呢来到了29.7。那以这样的盘径呢，其实我也比较意外，就是因为我们量过很多，大概在250匹左右的车，其实前面的盘径应该都会配到大概300 mm 左右，就是直径应该都会落在可能是303的盘啊，或是330的盘。那但是在这个碟盘上面，它的碟盘的这个直径就稍微用的会比较小一点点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里面呢，板件的部分啊，它有喷涂降噪的材质在这个上面，有没有？这边都有喷涂，它这边都有做喷涂。然后一直来到这个后方，我们可以请镜头带一下，后方的这个部分呢，也有做这样子的这个降噪的材质的一个喷涂的处理。像有一些车子在避震器的上座的地方，周围也都会做一个降噪材质的喷涂，但是在阿提玛在上面就没有做喷涂的动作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它后面的悬吊的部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后面碟盘它的这个直径是多少。后面碟盘的直径呢，它使用的是27.8公分，也就是278的这个碟盘。那后面的这个悬吊啊，它使用的是多连杆式的悬吊。那一样在这边它有做这种降噪材质的喷涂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有没有？它这里的这个降噪材质呢，它就直接喷到这个上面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我们把车子整个顶起来，然后我们去看一下它整个底盘的布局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到它的是它整个底盘的前半部。那这个地方呢，就是它的油底壳，然后这里呢就是它的变速箱。那它使用的是 CVT 的变速箱，所以它的变速箱的这个体积会稍微比较大颗一点。因为我们在看，比如说我们拆到福斯啊，福斯的 DSG 就
整个感觉就是非常非常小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地方就是它的工字梁的部分。它的工字梁的部分呢，它就有点像口字形的这个铁件在这个地方。那但是它工字梁的处理呢，它用的就是一般的铁件。那只是比较特别的是，我们可以请镜头来这边看，它这一支，在它的三脚架的部分，它使用的这是铝合金的铝合金件。我们这样子仔细往下面看哦，镜头可以看到它整个下面的这个布局啊，它没有使用就是一些板子啦，或者是说一些塑胶类的东西来去做一个平整化的设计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它在它的下方呢，我们还是可以看到管线铺路的地方。那只是说在它的下方都有喷涂这个降噪的这个材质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就是它的排气管的部分了。那排气管的这个周围呢，都有做这种铝合金的这个铁片啊，做一个隔热的一个处理。那我们一直带到往后面。那像这个地方呢，这个就是它的油箱的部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后面的悬吊，在它的后面的悬吊的部分，这走了很明显可以看到，这就是所谓的多连杆的独立式悬吊。那像这样多连杆的独立式悬吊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它左右两旁的这个连接点啊是分开的，也就是说呢，当你左边啊在受到冲击的时候，你的另外一边不会受到影响。那这样子在对于驾驶者来讲呢，其实它的这个底盘的稳定性会比较高一点。那在多连杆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边就有一支连杆。这支也是一个连杆，然后这边呢，这边一个连杆，这边下方呢有一支连杆，这就是非常非常传统的多连杆式的这个悬吊，因为它的这个弹簧跟它的避震筒它会是分开的。然后我们现在一直来到这个最后方呢，在后面呢，它使用的就是双出的这个排气管啊，它用的这就是双出的排气管，对，用的就是双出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我们就去看它门片里面的这个整个架构是如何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也把阿提玛的这个门片里面的这个饰板把它拆了，因为它这个是透明的塑胶片哦。那因为这个不能撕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上面有那个不干胶，你如果撕的话，再粘回去可能会粘不完整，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就不去撕它。这边有一支梁啊，这边有一支防撞的这个料件在这个地方，然后在这边呢也有一支。对，它本身有两只这样子的走向，那我们就看一下前面的部分。那在前面的部分呢，因为它也多了这些东西，因为这个没办法拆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很容易就破掉了。粉丝他在分享说，他在开车的时候，门片这边的塑胶料件会有异音。那我不能确定说那个异音是不是来自于组装的过程里面啦。现在去看它的这个其他我们拆下来的东西吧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我们所拆下来的东西。那这台阿提玛呢，我们没有拆它的椅子跟它的地垫的部分，因为粉丝他觉得说在拆装这个过程里面有可能会发生一些异音，他对这个部分是有顾虑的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先不去做一个拆卸的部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拆下来的轮胎是这个。它目前拆下来这个轮胎的尺寸呢，它用的是23540R19，那它这个胎啊用的非常非常的大颗，因为19寸的胎。我们来量一下这个胎它的整个重量是多少？它这个轮胎的重量是23.4，以19寸的胎来说啊，23.4这个重量算是非常非常轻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前面的保杆的部分。它保杆里面的这个布局跟配线啊，它都是算是整理的非常非常的整齐。因为尼桑它在前面的部分啊，在尼桑的车系它做一个平整化的商标，我们让镜头看一下这里，我讲的就是这个部分。它也是做像这样子，整个都是平的，然后亚克力的设计。那我以为说它的雷达是坐在这个后方，那它雷达是坐在整个这个车架的这个上面。那我们在前面可以看到呢，它使用了非常大量的就是当然是烤漆的部分啊，还有这个钢琴烤漆，还有镀铬的这个材质呢，去组合它的整个前保杆的设计。我看它的这个前保杆，它并没有前车距的雷达，对，它整个保杆都是一体成型的，包含连这个跟这个，它这个后面有一个塑胶连板，它把这个整个保杆全部做一体。在后保杆的部分呢，它后面就有4个雷达啦。那在它的保杆的后方呢，里面呢几乎就没有什么配件。对，它就是有一些 sensor， 有一些接头接它的灯的这个接头在后方而已。然后这个呢是我们拆下来的这个轮拱，那前轮呢它的整个材质呢都是塑胶，然后呢但是在这个地方呢它有做这种，这个也算是一种隔音的材质啦，就是做这种很像是一种海绵的一个设计在这个上面，包含这边也是，有没有？它这边都是。这是后轮的轮毂的部分。在后轮的轮毂呢，它用的就是这样的材质，就是这个
比较高密度的这种轮拱的轮毂的这个配件哦。那像这样子的配件呢，其实说实在的，就是在很多进口车上面都可以看到，因为这样子的材质，它这个降噪的功效啊，确实会比塑胶的这个板子材质要来得更好。但是以阿提玛它的整体的这个隔音的表现啊，它已经算是非常非常的棒。我自己对它的内装没有给它很高的分数啦，我个人，但是就它整体的舒适性。还有它整体的这个加速度啊，甚至我一度会觉得说，这个车真的是配 CVT 变速箱吗？它的这个加速的表现啊，是出乎我意料之外的。然后这个是我们拆下来的前门的这个车门内的饰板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车门的饰板呢，它用了几个材质去做点缀，因为粉丝一直说这个门片啊，它会一直出现一些异音的存在啦。手去按压它的时候，其实说实在，它的这个门片啊，做的稍微真的是比较单薄一点。我们的窗户在往下降的时候，这个会被窗户下降的时候都会顶出去，那就表示说它在这个里面它一定有一个间隙，不然它这个不会被撑得这么开。那这个部分呢，那当然就留给原厂怎么处理嘛。然后另外呢，我们可以看到上面的材质就是用这个皮革，但是它皮革用的稍微比较薄，然后这边有这个镀铬的饰条、雾影的饰条，它其实用了蛮多皮革的包覆了。那只是说在下方的这个地方还有这里呢，它用的就是这种硬质的塑胶，对。那这个是我们拆下来的后门片。那在后门的门片呢，在上方呢，它就没有做皮革的包覆，它就做硬质的塑胶，这边也是硬质的塑胶。然后只有在这个地方跟这地方，它是做的是皮革的包覆。然后在它的这个置物盒里面呢，它也没有就是用所谓的降噪的材料，它用的也是一般的塑胶啦。那所以你在开车的时候，如果你里面有放东西的话，当然我一定会稍微比较吵一点。那在它的后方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后方就有一个那个海绵的垫子。一般我们的门片拆下来啊，会有一些布在上面，或是海绵在上面。那个布呢跟海绵呢，也是另外一种降噪的工程。那但是阿提玛的这个后面是没有做的。那可能在门片上面的处理呢，在阿提玛它是这么样的设计的。那我们今天的整个拆解呢，也到这边结束了。那我们也非常谢谢那这位粉丝呢，提供阿提玛这个车子让我们做一个拆解。那我自己从接了这台车一直到试乘0到100加速，其实我个人觉得说，在外形上面阿提玛是有它吸引的地方。那另外在整个驾驶的这种里面的这个隔音，尤其它的隔音表现是非常非常的棒。那但是呢，我自己觉得啦，阿提玛可能在对于一些材质上面的设计啊，或者材质上面的用料，它可能没有这么的丰富，有可能是因为车价的关系，它整个成本的考量，所以在里面的饰板啊，还有一些门片的部分呢，可能就稍微的成本没有下得那么重。那不过呢，阿提玛在台湾它的销售的这个台数并没有非常的高。那我相信在未来的几年，阿提玛这个车款，它如果在台湾它不断的在推出新车的话，阿提玛它会是一个被大家能够接受的一台大型的房车，因为毕竟它的整个车长已经来到4.9米了。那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呢，欢迎你帮我们订阅、分享。那如果你手头上有1年内的车子，也愿意提供给我们做拆解的话呢，也欢迎你拨打我们的专线是0917435209，或是直接私讯我们的小编，我们来做一个预约的动作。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啦，谢谢各位。